这外边也开化了，冻货也搁不住了，我得往冰箱里倒腾了。今儿个排骨这下，这个是牛排。哎呀妈，这些冻饺子，妈，这还有大块糖呢。这个香肠，这自己做的香肠呢。这屋里倒腾到屋外呀，啥时候能吃没呀？哎呀！大块糖贼好吃啊，有点化了。哎呀妈，这回是彻底开化了，瞅瞅，这肉这个拿屋里了。猪尾巴、猪舌头，一会儿你给它溜上，这一会儿整两地瓜。完香肠一会儿给它烀着的，蒸熟。猪肘子肉，还有个大猪尾巴，给它溜上。这是地瓜，嘎嘎面还甜的地瓜，给它蒸上。这是粘苞米啊，嘎嘎黏还甜，苞米。还有这香肠啊，我自己杀的猪做的香肠。这一锅溜下来省事儿，全溜上。我再做个麻辣鳕鱼，放点笨炸豆油，放点麻辣块，炒化了把鳕鱼下里，放点姜片，放点那干辣椒、蒜末，放点鲜盐，放点花椒，放点开水啊，盖锅开炖。鳕鱼出锅，给撒点蒜末，出锅。哎，地瓜也出锅了。瞅这地瓜多好，熟了啊！哎呀，大苞米，揪捻揪捻的。哎呀！这没整这开花的，自己吃也不要啥仪式感了，就这么地儿吧。哎呀，撕不得了。就这小菜再配上这稻花香米饭，哎呀，那没治了。这是粘苞米配地瓜，肘子肉、猪尾巴，这是鳕鱼，麻辣鳕鱼，小香肠、小罐头。稻花香米饭，毛葱蘸大酱，小蒜酱。吃饭了啊！就这小毛葱蘸大酱啊！哎呀，没事了。看这鳕鱼吧，我焖的麻辣鳕鱼。好吃。瞅这小地瓜，哎，洗面还甜，还不噎人，全是瘦肉啊。自己做这玩意儿吧，它健康，完了它还干净。这小肘子肉五花三层，一点都不拿人呐，蘸点这小蒜酱，好好吃。瞅这苞米，黏黏糯糯的啊，二姐的最爱呀！哇，还甜还糯。这花老爸这苞米品种最好。我跟你说，就猪身上啊，这猪尾巴肉是最香的，它是活肉啊，最好吃。
有点热。这玩意得荤素搭配啊，这是小罐头，解腻。